他既然跑回来了，就再给他喂养几天吧。怎么回事呢？当地的叔叔也来这里看过小狐狸，说让我们不要伤害它，它要走就让它走。最后给它放到底下了，放到底下，没想到它又跑上来。它又跑上来了，我老天爷，它凶得很。我说给它放生了，再给它扔下去吧，给它扔下去不行，走，然后给它扔下去。这咬人咋？是好多哥姐们不愿意，说它太小了，然后它这个病刚好，找不到吃的，没有技能啊这些，然后就还让收养着它。小家伙确实是挺可爱，没想到还能跑回来，在底下，等下咬着我了，那就给它喂点东西吧。特意给我的猪给拴上绳子了，不愿意。这我的狗，因为我的猪和狗会出去溜达着玩，它呢就给带到上面，呢山上有野狗，害怕把它们给咬了，所以说把它俩特意拴上。这个小家伙就不拴，让它自己在这边这个溜达着玩，又要喂东西了。特意给它买来了这个小奶瓶，因为都说它要喝奶嘛，然后又买了肉。猪皮和猪肉，然后打算给它煮熟喂它们吃。再喝点。整整一大锅，不知道这个小奶瓶它用的怎么样？你洗手嘛，我先替它试试嘛，替它试试奶嘴。可以。人家看一下他怎么喝这个奶瓶，里面没有那个东西吗？应哥姐们的要求，都说他太小了，给他喂点奶粉啊啥的，让他补充体力。然后说在这里的话，就先喂养着他。他说了30毫升30奶粉，这多少毫升啊？这奶粉少。奶粉少，奶粉再多点，这倒好了。哦，这水不能烧得太热。这奶粉烫了也没有营养了。不热了，给他喝点吧。不知钱了，你都是睡觉了。给他奶粉吧，聊吧。哎，咋不会喝？我会喝。啊？我会喝。给他放嘴里边，塞嘴里边，让他尝一点，尝。对，放到嘴里，看看会不会。会不会吸不吸啊？不吸啊？啊？吸不吸？我不会吸啊，傻子吧这是个。不会吸，那给他那啥，给他这个倒碗里喝来。喝了啊！他用手抱着两个把子。还给他喝，会吸呀！腾，要掉了！还会用手扒着这个。会用手扒着。你看他喝奶，你看喝奶喝的老厉害了，老天爷！再给他喂点肉。那小家伙，这个奶瓶用的挺好呢，这小家伙。你看，啊！刚才在这儿喝30毫升了。啊！行，给他喂点肉，啊，喝吧。还喝。用手扒着喝。给他喂点生猪肉。都说吃生肉好，
又开始给它喂食了吗？过来，这一锅肉也煮好了，给我的狗狗吃。这汤，肉汤。我的狗挑食挑得很，让它们冷一冷，放在旁边。放旁边先冷着。正好给这个啥，给猪买的窝啥的，它正好用上了。这些都是当时给小猪猪买的这个啥，买的这个衣服。它自己非要爬上去，爬不上去。然后刚才忙着呢，我给它颠上去了，颠上去它就在这个上面，这个啥躺着，嘿，它在这里真舒服啊！哎呀，我的猪现在都用不上这个窝，你看又要睡觉了。这俩货，这被拴着了，不开心；这个也被拴着了。下午它带着这个小东西跑出去了，我找了好远，然后找到他俩在一起。然后这个猪呢，在水坑里，这个啥打闹了，一个身上整得脏得很，特意给它拴上了，害怕跑丢了。这就是我这里的风景，这是我的小木屋，自己打造的。你们喜欢这样的生活吗？如果喜欢，给我点个赞。对，挠痒痒，吃饱了，舒服了啊，有力气了。不和你玩，自己去玩去吧，自己去吧，自己去玩去吧，你看。